现在你就打开手机，你跟他们约炮还是什么的那个乱七八糟的，不得了哈，不 OK 啊！有时候台湾的女生他们会说，我们外国人很开放，很 open， 可是我觉得还好因为我那时候真的很单纯，我20岁，就是有点太单纯，有点可惜啊。那时候我不想再玩了。所谓的玩了是代表了什么？不是来台湾为了玩而玩女孩，对，不要骗女孩子，不要认真。女孩子可以骗男生，男生不能骗女生。大家好，Justin教授又来了。今天有一个特别的来宾，其实坦白，我是来到他的家，就是大风大哥的未来的高雄市长。大家好，记得投个票。今天很重要的题目，今天的题目到底是什么？我不晓得，你不知道没有，不知道。大风的老婆刚生完一个很漂亮的儿子。我想我们应该讨论是老婆的代际啊。台湾的老婆，那个脸是什么脸呢？要从哪里开始？当然是从最好开始。好。但是你可以想得出来好的吗？当然可以。可以不得了。因为你应该知道，有的很多人在看我的影片说不要跟台湾女生结婚，你可能看过那个吗？没有看。你没看过？你不是我的最大的粉丝吗？我没有看到其他的说不要跟他们结婚，为什么他们是这样说？我是拍一个影片叫做你那个影片那个好几百万个人看的，不得了。我太太也特别喜欢这个，对，当然。所以有的那个观众看到这个影片，觉得说干嘛跟台湾女生结婚啊？如果你批评他们，其实大家就是不懂啊。就台湾的女生特别好，对不对？没错。不过我们应该就是讲比较正式一点的嘛哈。我先问你一个问题，你最讨厌的什么事情关于你老婆？你觉得你老婆哪里觉得让你觉得很阿杂撩公？她会看到这个影片吗？你是希望她没有看到吗？台湾女生，台湾这个社会的意识形态，他们喜欢管很多事情。我请问你老婆有订阅我的频道吗？当然有，但是跟我不能保证我老婆有订阅你的交往，男朋友跟女朋友是分开来说吧。你结婚以后，你才开始另外一个人生，你的困难会开始。就是说，结婚之前一切看起来就是美好的，就是你在梦想的里面啊，蜜月期啊，那个蜜月期只有浪漫可以维持，就是还没有结婚，even你们在一起8年，它就是蜜月期。我不会觉得8年，这是刚认识的时候，因为我们很快就结婚了，我们2个人。真的？对啊。多快啊？1年后。怎么那么着急啊？对啊。怎么样啊？为什么？就想结婚。没有，我们那时候在绿岛边有个很大的山洞，山洞里面很漂亮的，外面就是海，非常浪漫的，没有什么人。我们那时候感觉那个岛都是我们的，所以重点是很浪漫的。你是被天气的浪漫，然后环境被洗脑了，就想说，赶快结婚，跟着他就漂流。但是呢，那个时候有个缺点，因为在我们的前面有一只鹿，它从上面掉下来死掉了。所以呢，我们在那里，我们就看它，因为它的尸体已经硬掉了，很硬，所以它的这个脚是这样，针对你们。那它开始它的肉有那个腐败的那个味道，所以很臭，而且风一吹的时候就闻到，所以我们觉得要换个位置。反正我们换个位置，那我就觉得很浪漫。但是我们那时候有看过我们在台湾的未来，因为那时候我有点想回去英国，所以我就觉得如果想留在台湾，我想就是认真来这里。你也知道有签证的问题如果要比较自由的话，因为台湾你知道那个居留证的规定，对，就有点复杂。对，有点复杂，所以如果想在台湾，我们要谈怎么办，我们一起的未来所以他也想结婚，我也有类似的想法。是因为他的关系你才有这个想法？对，但是那时候我不想再玩了，就是找到一个所谓的玩了是代表了什么？请记得不是来台湾为了玩而玩女孩，对，不要骗女孩子，不要认真。女孩子可以骗男生，男生不能骗女生。对啊，所以我不想那种的奇奇怪怪的一些关系。就说我们如果在一起，我就是想有个家，有合法的关系，合法的、正常的关系。所以就说你要想结婚，因为那时候我们觉得很浪漫，我们也真的有这种爱的感觉。现在有后悔吗？I mean， 他有没有后悔？他应该又后悔了。他有后悔他的后悔点是指什么的？
就是跟2个人住在一起不容易。这个婚姻的关系真的要2个人住在一起是不简单啊。对，融合不简单，而且这个不能说只有是男生的问题，融为一体。你的习惯，不光是那个你的背后的文化，我觉得这个是不太重要。重点就是他们有不同的习惯，比如说你可能就是习惯把你的杯子放在那里，你觉得无所谓，这个为什么是一个问题？但是他可能觉得这是非常非常讨厌的一个坏的习惯。那你觉得他最不喜欢你的哪一个点？不要说太多点，就是一个点。我忘记了东西，还是有时候比较随便，就放那个袋在那里，放那个东西在那里。这个就跟我一模一样的情形啊！对，他说你干嘛？你忘记了，还是为什么那个在那里？他有洁癖吗？你看他有一点喜欢那个整齐干净。我也喜欢干净，但是或者我可以就是偷偷用他的东西，那没有还给他，他会非常生气。这样会生气啊？对啊，扇了个巴掌。对，你不要去碰那个台湾的老婆，他们会火起来。外表温柔、漂亮、骗人，对 ，always 漂亮，到80岁还是漂亮。亚洲女生皮肤特别好，漂亮。里面不要碰他们，不要打扰。我老婆就是会跟我说，不要打扰我就好了。应该是真的。你会怕他吗？当然会怕害怕。不怕就是白痴啊！你如果觉得你的生命是一个很宝贵的，你一定要怕他。怕老婆。今天老婆在哪里啊？在那个岳母跟岳父的家。对，我还在这里有一些工作要完成。拍 YouTube 影片，准备当高雄市长。但是你会觉得高雄人很友善。你老婆也是高雄人啊？对，我老婆是高雄人，我是觉得他们家人非常的随性啊，就对，你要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就不要做坏事就好了。对。可是我老婆可能跟你老婆有点像，我老婆是她的标准很高，她很严。我跟我老婆一样，我做事情我觉得我自己为自己骄傲，我觉得我干得不错，看她就是这个不太好，这个不太好，她希望做到那个最完美的那个部分，但是我没有这个，我有时候就觉得反正就好了。对，那他就说你就很随便做的。没有，我老婆比较是想说，在一些生活的原则，她就是她的线很明显，这里 OK， 那里就不 OK。例如，你可以看辣妹，但是你不能要她的 line， 不要踩到她的红线。对。但是踩到他的地雷，他可以看帅哥，但是你也不能要他的 line。对啊，不要踩到他的地雷，对，会被炸掉。而且就是像一些规定，戴口罩就是戴口罩。对啊，我太太的家人就是很随和，他们也不是台湾人。对啊，我的岳父是92岁，他在湖南出生，14岁被抓来当兵，在国军抓来抗日这样的时候，后来就跟着那个部队到越南。后来在高雄上岸，他妈妈也不是台湾人，他也不是台湾人，对，妈妈是缅甸，他是华人。如果你可以希望你老婆可以改善哪里？如果Ray你在看这个Game over。假设在一个理想国嘛，我们都是理想，这 Utopia 是没办法。他开始要火起来的时候，能多再想一下。你可能教他一些那个太极啊、静坐啊，对啊，对。夫妻的关系啊，毕竟我们本来连跟我们自己的身体住在一起就已经有一点不舒服，那你还要跟另外一个人住，那就更不舒服，对不对？困难不得了。对啊，尤其是要跟我们住，可能不是那么容易嘛。所以我们就是要互相想一下，对方可能我不太喜欢这一点，但是我当时认识他，我喜欢他的哪里，就是我们要想说，这个人会带来长期的优点。因为我不知道你啊，我个人是现在年轻人啊，就换来换去很快，可是你长期要快乐，你都是不是一定要花一点时间跟这个人去了解他未来会给你了什么精神上的支持。我跟你讲一个成语，好事多磨。这个成语也可以来形容两个人的关系。你30年来到台湾的时候，那时候应该外国人非常非常的少。对啊，尤其是你那时候
在那个台湾的南部，所以那时候有很多那个漂亮的。因为我那时候真的很单纯，我20岁，就是有点太单纯，有点可惜啊。其实我从小我觉得我对华人就是蛮喜欢的，我喜欢那种 exotic 那个不一样的那种 yellow fever， 就是我喜欢那种黑色的头发、黑色的眼睛，看起来不一样，因为我喜欢武术那个东西。当我来台南那时候，我就觉得我很单纯啊，但我就记得第一个冬天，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冬天真的裤子是越短的，然后他们骑那个摩托，因为他们身体开始热起来，女生比较瘦嘛，可能是一种服务，他们穿的裤子短是为了让男生的身体比较热，就比较怕冷，不用穿毛衣啊。有时候台湾的女生他们会说，我们外国人很开放，很 open， 可是我觉得还好并不是这样，尤其是从英国来的，英国或南非保守的地方，英国也是保守的一个地方，很多话题不会谈到，而且现在不用讲，现在你们搭什么 Tinder 啊，什么有的奇怪的 app 啊，我们那个时候不是这个样子啊。我们小时候也没有手机，如果要找一个女生跟你去 dating，你要打个电话，家里头的那个电话，喂，你谁啊？你先要经过他的允许才可以跟这位讲电话，不像现在你就打开手机，你跟他们约炮还是什么的那个乱七八糟的，不得了哈，不 OK 啊！我们那时候要认识一个女生，其实你还是要跟她聊天啊什么的，然后你可能要她的电话也不简单啊。大概20几岁的时候。开始发展那些那个 APP， 对，20几岁有 FB， 但是没有 Messenger， 还是比较简单，不像现在那么发展的那么好，对，所以还是也不容易。但是你现在是大概60岁，对吧？所以那时候你在什么？那时候要看报纸。你是不是太久，老婆没有上了个巴掌？我跟你讲。其实爱尔兰是一个非常传统的社会，因为我妈妈那边是爱尔兰人。那我上次去爱尔兰的时候，我看那个报纸嘛，报纸的后面还是有很多广告，你可以买一个小的广告，女生还是男生，那个地方是乡下。他说我是农夫，所以他们没有时间去那个去认识那些社会活动，他们会仔细的讲他们的地多大。因为他们的地多大，就是等于他们可能比较有钱，或是可以养这个孩子。他们可能我有那个3万坪的那个农夫，经济状况不错，再找一个有瘦的那个女生。这边是女生说我在找农夫还是什么的，因为那边几乎都是农夫跟那个农业关系的类似的工作。就是我的牛有多大？对，真的。我的牛产生多少呢？他们会仔细的写。我有1000头牛，不得了那就是代表我可以养这个孩子，非常非常传统，而且这个是几年前非常传统的一些地方。我去那个人的阿嬷的家，阿嬷家没有电话。现在人很幸福你打开一个 APP， 滑一下，1万个女孩子都在等你。对，但是是好的吗？我不晓得，我觉得这是问题。我还是觉得本人认识我们这些人比较老实的。对，应该是这样，至少我是不知道你。我基本的概念就是比较老实，从小他们说它是old soul，它里面就是比较老人的感觉。所以重点是台湾的女生，如果你要找到一个适合的对象，你要找像大方这种比较老实，最好的方式就是选一个好的老公，听老婆讲话，躲起来。对。躲起来，把钱给他，不要顶嘴，把钱给他，没错，总是你的错误啊，就是都是你的错误啊。地震，对不起，老婆是我的错误。有台风，拍谁，油价涨了，对不起，是我的错误，不好意思。一开始我不太习惯了这点，然后后来就习惯了，就说反正所有犯的错就是你自己的。但是重点是这样子，台湾的老婆，你乖乖的做你该做的，她会对你很好。好的不得了，会帮你煮饭呐，按摩一下，按摩，你有啊？会啊，而且你好像都会乱哭啊，有时候会啊，你蛮感动的哈。我就是一个非常感动的，虽然我外表看起来比较凶，但是其实心里面是一个小无尾，不是无尾熊，脆弱的。感谢大方让我来到你的家来拍这些影片给我们的观众，请记得。订阅大方大哥大。等一下，有事吗？有事，我有准备了这个。你不是说不要贪污吗？小意思而已。宽度跟我差不多啊。多了，因为那个很广。大方大哥大很好找啊。正港台湾人。我以后去上课的时候我就穿着这一件。穿这个多让我发展给你的。好啊。这位教授 Justin， 我很佩服他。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们可以向你学习，你是一个好的榜样。
感谢你30年前来到台湾，为了学武术，学完了你留在台湾一路，后来拿到博士这个学位了，所以我觉得很佩服你是个非常很努力的人。而且如果我有一些那个电脑的问题，照相机那个待机断掉，那个小 case 啊，打电话他会告诉你就这样用那个很有耐心，真的是有这个老师的天分。如果可以互相学习啊，这个很有趣啊。我当时来台湾20岁的时候，我总是最年轻的，现在就是下面的一代的外国人来台湾，也是帮助台湾，所以我觉得我们能够是当朋友，然后帮助彼此是很好的事情，因为我们就是新台湾人嘛，那我们是为了台湾的好。我问你一个问题，如果有一个外国人他想来台湾，你会给他什么建议？我会说，先来台湾，多去看不同的城市，了解你想要住哪里。因为如果你到一个城市马上定下来，就像你一样，你可能先去台北啊，我还是比较喜欢南部，所以这是第一件事情，多先去了解，然后你要想说长期的发展的方向。当然当老师是好的，很多是来教英文，但如果你有一些其他的专业，那我会建议你学会中文，像达峰学中文很重要，我非常的支持外国人来台湾学中文，因为我觉得你来台湾就学会中文，你会打开了更多的门，更多的机会。没错，所以我们不是要把我们自己绑在你只有在教英文，教英文没有什么不好，但是你可能要长期的发展性。所以我会希望新的外国人来台湾，如果你有什么技术啊，电脑的技术啊，或是什么法律的东西啊，这个可以带来到这里，学会中文，你可以开始用它，帮助台湾发展的更多。还有最重要，听老婆的话。在台湾这个30年，你有没有后悔的事情？我觉得后悔是难免哈，随着年纪可能是自己的一些行为，比如说一开始我可能觉得这个文化跟我的想法可能不一样，因为我把我的西方的思想放在这个台湾的一些行为，我会说这个不好，但其实这个不是不好，这是文化的差别。就是你用你的角度来看，我用我的角度，所以我会希望我年轻的时候可以转这个角度更快，其实会更快乐。其实你说这个很有道理，因为你在台湾，如果你就是以你的角度来看很多东西，你会一直不满意。我们在那个国会会这样，但是你如果能够比较随和，比较能改变你一些那个看法，一些想法，你不会觉得住在这里是那么困难，融入这个社会。有的外国人他们来在这里5、6、7年还在说可是这个不好，不是说我们不能说哪里需要改善，但是你如果不要把你的想法完全说你一定要照我想法，你就是为自己过得不快乐啊。因为每天你会很多困难，抱怨这个抱怨这个，也不会进步，没有什么帮助。我们还是得说，我在一个不一样的国家，在不一样的地方，我应该了解它的文化。你了解完之后，你要给一些建议，好啊，欢迎啊，台湾人非常的接受啊。没错，我不会说完全是完美啊，没有不可能。对啊，不一定要完全变成一个台湾人，但是呢，你还是要能够改变你的一些那个想法跟看法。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结局。今天的话题从老婆到如何去了解你老婆的心态，就是因为你要了解她的文化的背景，这个会避免冲突。如果有一个外国人在台湾，他想跟台湾人跟那个台湾的小姑娘结婚，你会建议他做什么，还是准备什么？首先呢，一定要认识老婆的父母，你一定要去了解他们，找一个老婆是他跟他爸爸的关系是非常的好，因为如果老婆跟爸爸的关系是好的，通常这种的女生会比较稳定。因为我老婆就是这样子，她跟她爸的关系超好，好到个不行点，所以她就是稳定，有父爱女儿就很好，父爱很重要，所以我会建议你要看父母啊。非常的感谢你们花时间来看我们的这个影片，然后非常的谢谢你让我反问你，希望老婆不会回来打你哈。你要发这个影片的时候，你先跟我讲电话，我把我的安全帽戴起来啊，就没事。那如果他要来打的话，最小我有这个安全帽，可以保留我这个脑袋瓜。谢谢大家，下次见，拜拜，拜拜。教西洋文学比较哲学的教授，竟然也可以教你脏话
很色色的话。但母语人士说话的时候，大部分都是用 informal language。这就是为什么你除了学校真的要跟母语人士对话，或看电影、影集、YouTube 等等，你会觉得非常的挫折。我在台湾30年，我教过太多的学生，大部分的学生不太想要开口在别人的前面。我已经解决这个问题。我设计的这一门课，就是为了让你们可以很放心的用英文，不会误解外国人在跟你讲的意思，也会知道如果人家在骂你，就不会在那边说哦 ，thank you，thank you。别担心，我会教你同句话转成比较日常或是正式的说法。我挑选会出现大量口语用法的 action、comedy、rom-com、stand-up comedy、reality show。课程预计有165个单元，55个小时，没有人敢教的英文，教授带你有深度的学。